病人突发心梗，情况危急，联系家属了吗？电话都打了，但他老婆在美容，女儿在逛街，都说来不了。这是哪儿？我不是被车撞死了吗？慢点。痛！难道我传到另一个巫风身上了？先生，你没事吧？先生，先生，为妻女奋斗了一辈子，最后却落得个被女儿网暴致死的下场，真是活该啊！不过既然老天爷把你的命给了我，我会帮你报仇，替你活出精彩的人生。红塔山吗？年薪50万就冲红塔山啊！你好。两包和天下。200。我银行卡钱都给老婆了，自己花钱只能用老婆给开的亲密付，额度只有可怜的1000块。检测到宿主为自己消费，限10倍返还。微信到账零钱2000元，当前余额2000元，请注意查收。这是发了，真是10倍返还，财富自由指日可待啊！嘿嘿，花钱了电话就来了。原主躺在救护车上的时候，这老婆可是一个电话都没接。吴峰，我就知道你在骗我，还冒充医院给我打电话。刚刚亲密付200块，你到底买了什么？买你妈！老子的钱，老子爱买什么就买什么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好你个吴峰，你竟然敢骂我！你怎么不去死？哎呀妈，只要他肯给咱们钱花，你管他去死！死了才好，咱俩给他买个高额寿险，他死了，我们起码能拿上千万。这么多，妈，下午咱俩去消费一波。新出的苏七30多万，我同学都有。走，给你买，不买便宜那王八蛋。好，我去把进口牛排给龟龟放一块。现在2000余额，买2瓶茅台验证一下。这个给我来2瓶。好，一共1998。10倍返还19980元已到账，当前余额21960元，请注意查收。这10倍返还还真是天上掉钱啊！这里东西太便宜了，搬空了也赚不了多少。去换个手机吧。先生，这款是我们店的旗舰机型，售价19800，无论是送礼还是自用都是非常合适的。搞完19800，这不刚好买下吗？就它了，直接帮我换机。好的，我们店现在有活动，优惠3000元的活动，您只需要……不用，我全款支付。3000块优惠，那我岂不少赚？10倍返还已到账，当前余额21万，请注意查收。那俩败家娘们不是见不得我打游戏吗？这不得搞台顶配给他们压压惊？再帮我搞台电脑，要顶配的。好的，我们店顶配的是最新出的折叠电脑，售价29900。29900，10倍返现就是29万了，给。10倍返还已到账，当前余额50万，请注意查收。马上给您打包起来。穷玩车，富玩表。虽然我不懂表，但是它单价高啊，就买它了。先生您好，看看手表吗？这只，还有这只。这款是劳力士经典黄金水鬼，售价32万；白兰地水鬼售价55万。我来给您试戴一下。不用，直接帮我包起来。啊，好，
一共是87万。扫码支付。10倍返还已到账，当前余额920万，请注意查收。真好啊，87万说给就给，眼睛都不眨一下。短短1个小时就赚了近1000万，财富自由指日可待啊！不行，我得办张新卡，再把旧卡给撤销了。是时候让那2个臭娘们付出代价了。倩倩，你看我给你买什么了？你最爱吃的牛排，买了4份。来，妈，这份给你。爸，那一份是贵贵明天的午餐。哎，对了，这牛哪儿买的呀？贵贵好喜欢吃，我以后要天天给贵贵吃。原来真有男人在家的地位连狗都不如啊！吴峰啊，吴峰，你拿着血汗钱养的狗都看不起你，真是悲哀。既然你那么不喜欢我，那么你自由了，走吧。这要是让他们娘俩知道自己吃了这玩意儿，会是什么感受？酒足饭饱，得给他们娘俩剩点，总不能一个人吃独食吧？哎，刘哥，对，我在家呢。什么？这2个臭娘们又占你们家车位了？没事，我现在马上过去。这俩人又占别人车位了。为了让他们好停，原主还专门买了2个车位。这个月刘哥已经投诉10几次了，之前都是老吴点动哈腰帮忙挪车处理，这一次得让这对母女好好长长记性。哎，刘哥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哟，零花钱变多了。哎呀，不用了，老弟，我知道你是好人，就是你这老婆和女儿吧，实在是太不像话了。哥，我都明白，你什么都不用说了。这样，我没有钥匙，但是你放心，今天啊，我一定帮你把车位腾出来。兄弟，你要干嘛？刘哥，我刚不说了吗？今天你放心，我一定让你把车停进去。哎，兄弟，今天你放心，我一定让你把车停进去。哎，别，兄弟，不至于，我停外边去，等他们回来了再挪车也是一样的呀。没事的，刘哥，这都多少次了，不能再惯着他们娘俩了。这娘俩就是欠收拾。哎，兄弟，兄弟，你妈，到时候我带着你开着我的苏七去兜风。不过现在我有点饿了。哎，这有盘肉，热一下将就吃吧。好香啊！妈，你说这老登今天这么反常，难道出轨了？他哪敢出轨呀？他在跟我耍脾气呢。对了，妈，我跟你说，你得赶紧先帮我爷爷奶奶死之前留的那套房子弄过来，这样以后你遇到了真爱，咱们也能让他净身出户。闺女啊，还是你聪明。等有空我就跟他提。那万一他不答应呢？他敢不答应？他还想不想踏进这个家门了？这是龟龟的脚环。龟龟，跑哪去了？天杀的无风！你怎么敢把龟龟炖了？龟龟啊，你就这么走了，让姐姐以后怎么活啊？
死的吴峰，怎么死的不是你呀？妈，走，去他公司，我要让这个虐狗活单身罪名列。我的车，是谁呀？是谁呀？到底是谁呀？他妈的，给我下来！我靠，你有病啊！让你砸我车，让轿车！停下！停下！放开我！这个老逼蛋砸我车，你敢问他？我的车被砸，为啥你不管？每个月给你那么多钱，你是吃干饭的？你他妈是吃干饭的！你搞清楚了，这车是吴峰砸的。是的，是吴峰砸的，我们都看到了。不可能，这辆车价值100万，他疯了吗？好的很呐！占用他人车位，损害他人财物，还出手将人打伤。吴倩倩，我当初真不应该把你生下来。哎呦，刘哥，还下死手啊！这眉骨都被打开了。没事，没什么事。都出血了，还叫没什么大事儿。刘哥，你放心，今天我就要替天行道，好好教训这对疯母女。老弟，你今天怎么了？刘哥，我说了，今天我就要给这娘俩一个终身难忘的教训。今天我就要给这娘俩一个终身难忘的教训。最新款的手机我都没有。怎么想要啊？吴峰，你到底发什么疯？小卡、杀狗、砸车，你还买这么贵东西，到底想不想过了你？过呀，我得和你好好过。哎，不是老弟，我真没事儿。没事，刘哥，你放心，你不要有什么顾虑，我已经报警了，就让警察来公正的处理吧。不是老弟，你认真的？谁是报警人？是我报的警。就是这位女士无故暴力殴打他人，致人受伤，还损害他人财物，不仅毫无悔意，而且气焰特别嚣张。你是受害人吗？这位是受害人，我是加害人的父亲。他说的可都属实？属实。我们也看到了，情况属实。那么这位女士，请跟我们走一趟吧。妈，快去想办法，他们要抓我！凭什么抓我女儿？这位大姐，我们没有抓你女儿，只不过带你们回所里了解情况罢了。我女儿犯了什么错？就这么点破事，就不能在这儿解决吗？不行，是我老公先砸的自己车，你们要抓，先抓他。报警时吴先生已经说了，因为你和你的女儿长期占用邻居车位，导致邻居无法正常使用。况且，吴先生处置自己的财产并不违法。可是这两辆车在我和倩倩名下，不是他的财产。在你们婚姻存续期间，这属于家庭内部纠纷，有异议的话可以向法院提起诉讼。但是吴倩倩女士故意损害他人财物，殴打他人致伤，这是毫无疑问的违法行为。那他呢？买了这么宽的车，一点小事就投诉，就是故意激化邻里矛盾，他就没有责任吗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吵什么呢？就是啊，今天又吵什么呢？唉，不知道啊。走吧，有什么话回所里再说。妈，我不走。倩倩别怕，你还是小孩子，不会有事的，放心啊，妈妈在。吴峰，你给我等着，我跟你没完。走。哎呦，刘哥，咱们做个伤情鉴定，再做一个车辆地算，走吧。我说老吴啊，我看他们也得到教训了，要不这事算了吧？那可不行，这次要是轻轻放下，他们气焰只会更加嚣张。你不可能真要把女儿送进去吧？我倒也想，可惜就是不现实。到时候江帆一定会找你求和，你就问他要这个数，10万是吧？得是这个数，才能让他们长长记性。10万，至少得100万。100万，那江帆拿得出？那可是他女儿，他绝对拿得出来。验伤结果和车损报告出来了，眉骨骨折，轻伤1级，车门和车漆一共8件。这什么意思啊？简单来说，您先前的行为已经构成犯罪，最高可面临3年刑期。什么？要坐牢？我们倩倩还是个孩子，她可不能坐牢。求求你们，你们不是警察吗？我求求你帮帮我们群众。张女士，你求我也没用。
你现在应该和被害人积极沟通，请求谅解。刘叔叔，我错了，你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以后车位一个不2个都给你。不行，倩倩她已经成年了，她必须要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。你们也看到了，现在是老吴不让我和解。老公，我求你了，你帮倩倩说说话吧，她知道错了。我们一起回家好不好？就当今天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，我再也不会怪你了。如果是老吴看到你这样，肯定就已经心软了。可惜呀，我已经不再是那个老吴了。求我，那你得跪呀！求人不得有求人的态度。老公，我求求你，你帮帮倩倩吧。哎，老弟，行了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抓紧时间找个律师吧。哭也算时间啊！吴凤，你非要把事情做这么绝吗？倩倩也是你的女儿啊！我的女儿？她吴倩倩网暴我的时候，怎么不说是我的女儿？还有你，不就把我当提款机吗？你们娘俩什么时候把我当过人了？而且现在也不是我要吴倩倩负责，是不是刘哥？倩倩只是个孩子，你一个40多岁的人，你非要跟一个孩子斤斤计较。你别跟我说，你跟刘哥说。刘哥，我们家倩倩知道错了，我代向你道歉啊。道歉有用，咱们又坐在这儿。说那么多遍，还不是为了钱？5万够不够？10万，10万总够了吧？姓刘的，你不要不知好歹。江女士，我劝你嘴巴放干净点啊！我现在还留在这儿，已经给足你面子了。你果然狮子大开口，60万够了吧？哎，刘哥，你还记得我说请你吃100串腰子吗？100串腰子？靠，你真要他出100万呐！100串腰子？你们不会是想让我给你100万吧？我要告你们敲诈勒索啊！哎，你可别乱说，这里到处都是摄像头，这100万可是你自己说的。100万？你们怎么不去抢银行？吴峰，你别忘了，那也是你的钱。我的钱？现在知道是我的钱了？这100万留给你们母女，不如拿去喂狗，我就当给好邻居换车了。妈！如果你们现在还不能达成和解，吴倩倩就要被带去看守所。妈，你快救救我！他们说过去要穿囚服，还要剪我的头发。妈，你快想想办法！看守所还有剪头发，这样我们倩倩会有案底的。不行不行，你们千万不能把倩倩带走。和解，我们现在就可以和解，100万就100万，我同意了。等一下，检察同志，我同意江女士的和解请求啊。那我去准备手续。妈，为什么要跟着老？没事没事，我们知道错了。倩倩，别激动，等我们回去再从长计议。你们2个老的记着，这事儿没完。哎呀，你说这事儿整的，老弟啊，这钱拿回去吧，毕竟是你的血汗钱啊。刘哥，这可不行啊！这娘俩欺负你这么久了，这是你应得的。不接吗？是我的小舅子，江凡他弟弟，30岁，1毛存款没有，婚房是我给的，彩礼也是我给的，他找我能有什么好事？这一家子一个比一个奇葩，还挺执着。接了，听听，看看他想演哪出，看看他想演哪出。你他妈有病啊！一直不接电话，赶紧给我转钱，给我转2000。江灿，你要钱干什么？要饭吃还这么拽？我请朋友唱 K 呢。别废话，快给我转钱！哎呀，江灿啊，你也知道你姐只给我1500的生活费，我哪有这么多钱给你？他妈别装了，你不还有公积金吗？你要是不给我钱，我就把你之前取公积金告诉我姐。老吴之前取公积金也不还是给你了，真是个白眼狼。哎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江灿啊，我明天呢有一笔奖金，这你先别跟你姐说啊。奖金多少？大概10来万吧。10万啊，
有10万谁还在这儿唱歌？你这钱可以去最贵的京城1号玩个通宵了。老刘啊，带我去一趟京城1号。不是老弟，你傻呀？你真准备拿10万现金给你小舅子去京城1号消费啊？你看我有这么傻吗？我就是想去看看，去京城1号吃霸王餐会是什么下场。哎呦我去，老弟，够阴，解气！但是我明天要上班啊，要不一定帮帮场子。今天晚上我们敞开了玩，敞开了喝，别他妈跟我客气！来，兄弟们，喝一个！哎呀，还是江公子大气，牛！喝，交杯。先生，您的包厢在这里。先生，您需要点一些酒水和小姐吗？照你们这个标准给我来一份，但是酒不要，小姐姐也不要。啊？来，扫码。10倍返现100万已到账，当前余额1000万。现在存款1000万，离一个小目标还有点距离，得加快爆金币的节奏了。哎，你们要不要看看包厢里那小子有没有消费能力呀？先生，来我们京城1号吃霸王餐的，现在还没有全部能走出去的。这好戏终于要上演了。兄弟们，今天晚上随便点，我请客。来，把你们那儿最贵的帝王汤给我来10套。好的，江先生。一共消费48888元。钱算什么？我姐夫吴峰一会儿把10万奖金打过来，不够他再补。喂，江灿，钱我已经准备好了，不过别他妈磨叽，赶紧把钱打过来，不然我告诉我姐，你藏私房钱。那你猜，要是你未婚妻知道你在京城1号玩小姐，还会不会跟你结婚？吴峰，你他妈出卖我！吴峰，吴峰！江先生，请买单。买你妈的买！我姐夫吴峰一会儿就把钱送过来。来，兄弟们，喝！我怎么不知道我要来付钱啊？吴峰，你他妈耍我！好歹就让他自己付，这个人吃霸王餐还打，你们看着办吧。吴峰，你个杀千刀的，我就不会放过你的！先生您好，具体地址是哪儿？师傅，去锦绣酒店。好嘞。锦绣酒店是东江最贵的6星，一晚上就得30万，要是住1个月，我妥妥就有一个小目标了。我要一套海景总统套房。好的，先生，一共是298888元。给我开1个月。先生，您确定吗？确定。先生，总统海景套房入住30天，房费890万6640元。10倍返还已到账，当前余额9900万，请注意查收。特别提示：由于返现金额巨大，请您尽快办理一张银行卡。哎呦，谁家微信余额躺一个小目标啊？还是找个时候办银行卡吧。吴先生您好，我是您的24小时贴身管家，接下来由我带您前往客房。好，吴先生请。江凡这一家，谁摊上谁倒霉，还是得尽快离婚才行。不过在此之前，还得给他们送一份大礼。我想办一张银行卡，再带点话。你们有合作的银行吗？
有的，先生，我们跟城市银行是战略合作，您如果需要的话，我可以帮您联系王行长上门办理。上门？是的，您是优质客户，可以联系王行长上门办理。好，那帮我约一下，尽快啊！你可以出去了。先生，我是您的24小时。哦，我明白，我明白。出去。风，你把我害成这样啊！我他妈今天一定让你出！这表看着就贵，我操，劳力士！这两只表加起来竟然有90万，这就当你给我的补偿了。把这包这表卖了，给咪咪买个包，他一定会原谅我的。江灿，真是狗改不了吃屎，又让我抓到把柄了吧？没想到我爆金币买的2块手表还有意外收获，80万能把老铁坐穿了吧？许蜜，江灿的未婚妻。吴大哥，你在哪儿？我能去找你吗？怎么还哭了？你别着急啊，我给你发个地址，你直接过来吧。到了就说找吴峰。好。吴大哥，江灿的。进来说吧。先喝口水，冷静一下。吴大哥，我能喝点酒吗？这孤男寡女的，来，咱们喝着聊。吴大哥，我和江灿分手了。分手了？是不是我多管闲事儿了？啊，不是，我还要多谢谢吴大哥，要不是你，我还被蒙在鼓里。他去那种地方，还说要给我买名牌包包，求我原谅他。我是这么物质的女人吗？这是你给的彩礼。我徐明不是那种吞彩礼的人。小雪，别难过，江灿那种人啊，他配不上你。吴大哥，你真这么想吗？我说的都是大实话。江灿娶你，简直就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吴大哥，吴大哥，你人真好，为什么我就遇不上像你这么好的男人呢？小徐啊，你喝多了都开始说胡话了。吴大哥，我没醉。小徐，小徐啊，你喝多了。吴大哥，我没喝醉，我就是不想结婚，你会嫌弃我吗？小徐啊，小徐，管家，你来一下。先生，他喝多了，帮我安置一下。好的，先生。王行长已经到了，要请他进来吗？这么快？请进来吧。请进。吴先生您好，我是江城商业银行的总行长王明，锦绣酒店已经跟我打好招呼了。王行长您好，请坐，坐。是这样，我想办理一笔贷款，
再把我的钱存一下。既然如此，不知道你能否考虑一下我行呢？不知道贵行的贷款政策怎么样？我给您举个例子，假设您贷了200万的消费贷，付息还本，每个月支付1.5万的利息，12个月以后呢，一次性支付200万本金。但是如果是吴先生您呢，咱们的利息可以低到1.2万。不知道这个方案您觉得如何？行，我贷款200万。200万？不行吗？不是，明明有9000万，贷个200万是什么意思？白白送利息，这富豪的心思可真难猜呀。那我就直接安排。好，吴先生，这是合同，您看一下，要是没什么问题的话，咱们就在这里签字。我们马上就能给你相关。好。账户进账200万，当前余额1亿1000万。我有2件小事想麻烦一下。吴先生，您请说，只要能够办到，我们一定全力安排。哎，王行长，您客气。都是一些小事儿。第一件事就关于贷款，要一个正式的文书寄到我家。这个简单，我们马上落实。那第2件呢？我需要一个离婚律师，不知道王行长有没有推荐？有，这个，咱们江城最顶级的律师，抖音粉丝3000万，我马上安排。你好，柳小姐是吧？我带您去楼上见吴先生。去房间？爸爸律所资金链断了，要不是王行长说这个客户出手大方，甚至有可能给律所注资，我才不会来。对，吴先生在房间等您。那就带路吧。请。发达了就离婚，应该不是什么好东西，等下要防着点才是。要打离婚官司的就是他，好起糟糠之妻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3000万粉丝的律师确实有点东西。柳小姐你好。荣凡律所，柳香。看来这位美女对我有点意见。柳小姐喝什么？我不喝酒。哦。柳小姐就打算这么居高临下的跟我讲话？速战速决，谈了事情就走。吴先生，现在可以谈谈您的委托吗？柳小姐，我们之前是不是在哪儿见过呀？没见过。没见过，你为什么会对我有这么大的敌意？把我当垃圾看？把我当垃圾看？吴先生，我……柳小姐啊，这个案子呢，你能接就接，不能接呢，门在那边，我让王行长换人。哦，对了，荣凡律所是不是最近资金紧张？3000万够不够？吴先生，我为刚才的行为向您道歉。道歉？闭嘴吗？95年的拉菲，味道不错，你尝尝。自己倒。你喝了，案子是你的，3000万的注资荣凡律所。不喝，门在那边。我喝。柳小姐好酒量。吴先生，我们可以谈案子了吗？可以。
那，请问你的诉求是什么？我没有什么诉求。没有诉求，那你为什么要提离婚？为什么就不能是我妻子提的离婚呢？为什么不可以是我妻子提出的离婚？您的妻子？对。那，你希望我怎么跟她谈？你只需要把她的诉求告诉我就好。就这么简单？就这么简单。好，我会作为您的委托律师和您妻子沟通。柳小姐，还有一件事。吴先生，请讲。我还没见过穿黑丝套裙的律师，我下次想看一看。律师费300万够不够？什么？忘记说了，我喜欢看律政精英。麻烦你去我家的时候多带几个，我会在监控里面看着。想来贷款证明那对母女也快收到了吧？哎，妈，看网上这个案例，婚内妻子不同意同房，最后告老公婚内强奸，老公净身出户，这可以啊？我都3年没让他碰了。那不更好吗，姐？那他现在肯定饿。谁呀？大清早的。妈，咋了？是什么快递？吴峰，他带了200万。我看看。什么？那个傻逼带了200万？那姐，他要是还不上，是不是都得由你来还？不然呢？财产平分，债务当然也要平分了。不行啊，姐，咱们得先下手为强，得保住你的财产啊。对，妈，离婚必须马上离婚。可我的电话被拉黑了，联系不上他呀。请问谁是江凡女士？我是。我们是吴先生的委托律师，会来负责他离婚的案子。有什么话进来说吧。怎么来了这么多啊？倩倩，肯定是那傻逼虚张声势。江凡女士，我们想来听取一下你离婚中的诉求。我们要吴峰净身出户，家里的东西一件也别拿走。没错，所有东西必须归我姐。那请问这2位是？她是我女儿，这位是我弟弟。姐，别跟他们客气，我警告你们这帮人，如果你们是来帮吴峰抢家产，那么赶紧给我滚出去！看来我是真误会吴先生。江凡女士，我们到底是要听你弟弟、你女儿的诉求，还是听你的诉求？你们是傻逼吗？这么大的人了，怎么听不懂话呀？我们的诉求当然就是我妈的诉求了。这小姑娘怎么这么没素质？我的要求就是吴峰净身出户，家里的东西、房子、存款，他一样都不能拿走。同时，他自己的债务、贷款由他自己负责，和我们无关。我还以为江凡是个婚姻里的弱者，合着也不是个省油的灯。也就是说，你们只要财产不要债务，只享受权利不承担义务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什么叫只要财产不要债务？这家里的财产都是我妈攒下来的，债务不都是那老登霍霍的？你今天要是不把话说明白，我就撕烂你这张臭嘴！
这位女士，请注意你的言辞，如果再骂人的话，我们可就要采取法治手段了。吴峰能和这一大家子奇葩过这么久，我开始同情他了。也就是说，你们的要求就是我的委托人净身出户，夫妻共同财产全部归你们，而债务则由我的委托人自行承担，对吗？对呀。吴先生，我可以进去吗？进来吧。柳小姐，我觉得还是职业丝袜更适合你。吴峰，你别太过分！哎，柳小姐，柳小姐，开个玩笑。柳小姐，请坐。我都在监控里看到了，你办得很不错。吴先生，你下一步怎么打算？除了我父母留下的东西以外，江范提的所有诉求都可以答应他。吴先生，你不应该怀疑我的专业能力，我至少也能保留你那部分财产。不必了，离婚手续要尽快。好，我这就去办。等一下，3000万，之前说好的。这怎么不要了？有了这3000万，律所资金就能活起来了。吴先生，这个3000万就当是您入股律所。您放心，我不会让你这3000万打水漂的。10倍返还3亿元已到账，当前余额3亿，请注意查收。3000万的水漂也很好看，不是吗？我想今天就领离婚证，你觉得可行吗？可以。吴先生，我先去忙了。有钱人的游戏真好玩。怎么了，许蜜？江灿他说我拿了彩礼，分手后拒不归还，现在警察要我协助调查。我现在马上过去。吴先生，请问你和报案人江灿是什么关系？哦，他是我前妻的弟弟。好的，你请稍等。吴大哥，您离婚了？是啊，离婚了。吴先生，您跟我来一下。先不聊了，我去就回。抱歉，徐女士，通过吴先生提供的证据，我们已经查明江灿的举报和您没有关系，您现在可以离开了。没事没事，吴大哥，谢谢你了，咱们走吧。警察同志，报案。江灿，你和徐蜜的事解决了，咱俩的账也该好好算算了吧。各位父老乡亲，欢迎你们来到江城。今天我有幸通过了公务员考试，以后不管我江灿混到了什么位置，都永远不会忘了你们。只要你们有困难，随时来找我江灿。来，我先干为敬。警察！吴峰，什么意思啊？带着警察来砸我场子是吧？警察同志，就是他。你是江灿对吧？啊，我是。请您配合。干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别动江灿！你涉嫌盗窃他人财物，数额极其巨大。现在对你进行现场传唤，请你配合我们回去调查。没有证据不能逮捕我弟弟，要不然在场的父老乡亲都不会答应。吴峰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不是你说的恩怨两清，你今天要发什么疯？咱们两个是两清，但是江灿他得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。警察，你们瞎吗？肯定是吴峰这个杀千刀的老大陷害我舅舅。这位女士，你确定要我们在公共场合出示证据吗？警察同志，你得帮我做个证。
这是江灿家属主动要求的，可不是我泄露他人隐私。弟弟，你说实话，你到底偷没偷？我没偷。江灿，这可是你自己选的。你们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的话，请不要耽误我们执法。走吧。姐，救我！乡亲们！吴峰，你给我等着，我跟你没完！